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，童卓又出来作妖了，继直播乐呵呵的自曝靠走后门往健身改应届生身份，重新开直播解释又不小心的笑了出声，被调查之后取消高考成绩，撤销中戏毕业证，给自己走关系的老爹被撤职了，然后被湖南卫视深入人心男团集体踢出课之后，童卓现存的唯一认证身份呢，就只剩下了童卓 TZ 超话主持人。素人童卓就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每天就撒泼打滚的求这个存在感。这一次呢，是成立了，说是由这个两位多年好友义务运营，实际呢，主要人员其实和从业人员呢，都只有这个童卓一人的工作室。Candy 是你吗 ？Candy， 童卓工作室还用这个账号宣布了几件大事儿。第一，童卓不是网红，只是一个纯粹的文艺工作者，因为工作太忙了，基本没有时间上网上冲浪。第二，请勿直呼童卓为法治咖，让我们尊称他一声违规咖。第三，如果再有郑云龙单方面捆绑文艺工作者童卓的通稿，那么就等着后续的大招。虽然工作室只有一人交社保，没有购置扫描仪，但是呢，还是通过拍照的方式上传了一则声明。一系列操作下来啊，童卓终于引起了大家的注意。虽然呢是骂疯子的居多，不过呀，想想童卓的脸皮厚度，应该是不会在意这些的。毕竟为了试水，童卓就蹦跶的没停过，一会儿晒出一些手写道歉信来认错，要闭门思过，痛改前非；一会儿呢又晒活着的书，表示读完之后感悟很多。单方面的艾特连夜伤官童卓镜头的湖南卫视，表示承蒙厚爱，后会有期。我这里下雨了，你那里呢？我恢复练习了，我吃饺子了。隔三差五啊，就以各种不同的姿势出现在大家面前去刷刷存在感。童卓在出事前不久啊，还未雨绸缪的去创立了一个小吃品牌。这次演艺圈混不下去了，干脆啊就把这个微博简介改为了自己品牌的联合创始人，做起了卖鸡爪的生意。买鸡爪可以得到童卓的亲笔签名，作为鸡爪会员呢，还可以获得好多称号呢。消费不超过300元，只能够是最低档次的练习生，而消费超过了1000万，就能够封获同学会的国王。去这个夜市跑宣传之前呢，还要买水军刷话题，童卓暴瘦现身机场的文案造势，好让更多的人去注意到他要去卖鸡爪了。不过看现在这架势吧，童卓还是不甘心子重伤，毕竟呢他曾经是深入人心男团成员，有望继任快乐大本营的常驻主持、神奇的汉字二主持人，而现在呢却只能够坐在家里边写签名买鸡爪了。童卓怎么会咽得下这口气呀？反正老爹和同党已经被自己拉下马了，童卓干脆就破罐子破摔，当起了娱乐圈反腐先锋。想到了昔日和他作伴的梅西湖36子，经过重重筛选，锁定了比较有名气，也正好陷入到走后门质疑的郑云龙，开始炮轰计划。第一轮发了一波百家号通稿，痛心疾首的感叹：昔日的小伙伴现在竟然用这么下作的手法对付自己。此举被百家号纷纷驳回。Jester 未完成 KPI， 没炒作，没联系，不认识。这一楼经纪人呢也回应说，从未与营销号合作过。眼看着站不住脚了，童卓工作室啊立马就注册了豆瓣账号，前去吃这个郑云龙走后门拿北京户口的瓜。搜罗了不少证据之后，开始狂发微博，之后啊又把这些微博通通的仅自己可见，奉劝郑云龙的粉丝也悬崖勒马。话说完不到一个小时吧，又晒出了有网友举报郑云龙事件的审核页面，就连今天周末都不休息一下，一大早起来啊又继续艾特郑云龙的经纪人和报道自己的媒体，让大家都去查查郑云龙。乍一看吧，还以为是郑云龙黑料被 OT 呢。虽然同言同语颠三倒四反复啰嗦，此举也是为了拉人下水，好变相的给自己洗白。不过我们先把已经黑成炭的童卓放一边吧，单论这个郑云龙这件事情确实值得好好查查。郑云龙为了表现自己走上音乐剧演员这条路的艰辛，曾经在多达15次的专访当中都自曝过，妈妈帮自己找了一个能够解决北京户口的有编制的文职工作，而他只做了3个月就辞职了。事情发生在2013年，郑云龙大学刚毕业的时候，妈妈费了老大劲儿才给自己弄进去了，说明郑云龙啊不是通过正规考试考进去的。做了3个月，郑云龙没有提前告诉妈妈就辞职了，然后去了松雷音乐剧团。辞职的理由呢是觉得在事业单位待着30年都要坐在工位上，生活没有什么变化，因为忘记打卡，一个月工资啊就能够扣800块，而他是个爱自由的人，不喜欢这种束缚。按理说
呢只待了3个月，是肯定拉不下户口的。但是有网友自称脱粉回踩，爆出了郑云龙现在确实是北京户口，还有人给出了郑云龙的社保流水单，显示从2013年7月到2015年11月，原单位啊一直都在给郑云龙缴纳社保。但是在这期间吧，郑云龙又曾经多次参与到音乐剧相关的活动。按郑云龙说的，干了3个月就离职，那么剩下的时间就是靠吃空饷达到了社保缴纳时间，成功落户北京的。还有一个关于毕业论文的疑点，郑云龙是北京舞蹈学院毕业的，说自己不会用 Word。 如果说采访没有撒谎的话，那么也许就是下一个翟天临了。所以啊，郑云龙目前的事情总结起来呢，就是一，是否是靠妈妈关系拿到编制；二，是否靠吃空饷拿到北京户口；三，如果不会用 Word， 那么毕业论文是如何通过的。到目前为止，郑云龙的经纪人回应了同桌的喊话，但是却还没有回应这件事情。而另外一位同样出自于深入人心男团的高天鹤，本来是天天向上的小主持人，但是也在同桌自曝之后被网友实名举报，在主持人考试的笔试环节作弊了，被取消成绩，从天天向上当中除名了。同桌这一根藤上啊牵出了好几个瓜，毕竟手握坑爹实际，当个猪队友还是没有问题的。不过如果说想要靠多拉几个人下水来洗白，想要制造一种法不责众的印象，你还是逢痴心妄想啦，偷走别人的人生也该付出代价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